年的情人节，我想让太太再次披上白纱，我们再拍一次婚纱照吧。西洋情人节这天，国民党立委蒋万安一家人拍婚纱晒恩爱。而对于年底选战逐渐逼近，尽管蒋万安在各项民调持续领先，但绿营潜在对手实力不容小觑。除了陈松口不排斥选举的陈时中之外，前交通部长林佳龙同样也被视为热门人选，而两人支持度在中二立委补选前后也出现变化。根据一份外流的民进党内部民调指出，补选前陈时中领先林佳龙3%，但补选后担任林静莹竞总主委的林佳龙支持度增加，陈时中却是下滑7%。如果把被视为柯文哲接班人的黄珊珊和蒋万安通通一起比，陈时中和林佳龙差距也有变化。毕竟看看去年12月民调，如果绿营派陈时中出马，支持度为26.7%，林佳龙为22.3%，两人差距约4.4%。但今年1月民调，虽然陈时中稍微领先，但和林佳龙差距变小，只有3.1%，蒋万安仍维持领先，黄珊珊则为第3名。不论是林佳龙部长或是陈时中部长，我相信我们绝对都有信心，提出任何一个人选，我们都能够赢得最后胜利。真金不怕火炼，不管是陈时中，或者是台中市的前市长林佳龙，我觉得对于蒋万安委员，他只有努力这一条路。而林佳龙办公室则发声明强调，不管人选是谁，候选人都要针对城市提出新愿景。北市选战绿营究竟谁出马还未定案，但想必都是最强棒人选。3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恩小组台北报道。